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1月25公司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美国总统川普甲习近平讲电话，是平民化台湾回归中国。德英台强调讲，咱国是主权独立国家，无回归的选项。行政院提出的在位法修法版本送入欢迎审议，中道的听诉委员会若81人数优势表决通过，甲行政院版接管立案。台中市的文山文化厂长因为喷上过济，喷射车无法度搁倒，路尾是采去校理厂来拼，文化厂服用喷爱心热水。伫10月底南韩川习会了后，美国总统川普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伫台湾时间昨暗又搁通电话。中国的官方媒体新华社是指出讲，习近平是表示讲，台湾回归中国是二战后国际秩序正重要的部分。美国方面应该有法度来理解台湾问题对中国的重要性。也毋过，川普总统甲白宫是拢无讲到双方有讨论到台湾的议题。咱国行政院长德英台是强调讲，咱国是主权独立的国家，无回归一个选项。继续10月南韩川习会了后，美国总统川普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离世搁通话。川普随后发文表示，两个人进行真好的通话，讨论陆欧芬太尼黄豆的议题，也讲家己会伫明年4月访问北京，也邀请习近平访问美国。The call, it lasted about an hour, and it was a very positive call. The focus of the call was really Russia, Ukraine did come up, but the focus was mainly on the trade deal that we are working on with China and those relations and how they are moving in a positive direction. 对川习通话内容，为川普甲北京拢无提起有讲到台湾。也毋过，中国官方媒体新华社指出，习近平向川普强调台湾回归中国是二战了后国际特殊重要的部分。佮讲美国理解台湾问题对中国的重要性。华尔街日报报道，即摆是由习近平主动打电话予川普，将焦点放伫台湾议题。也毋过，川普将话题转向乌克兰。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完完全全的主权独立的国家，2300万的国人没有回归的这个选项。中方在新闻声明中再度蓄意片面扭曲我国主权地位与相关事实，最主要的目的就是企图胁迫台湾。然而，这些文件以及联合国的相关决议都没有决定台湾的最终政治地位。行政院长德英台强硬回击中国，外交部是强调，咱国驻美代表处密切关注美中高层活动情形，佮甲美国保持沟通。总统府伫中道结果进前无相关回应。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再来看行政院提出的在位法修法的版本，伫顶礼拜已经送到立法院审议。针对在位法的修法，行政院长德英台是批评拿白，一档修法3改，真正是赶工的修法，互政府机制佮无要互中央甲地方有时间通沟通。院长嘛强调讲会佮甲地方继续来讨论。也毋过上新的消息是，中道在野党伫听诉委员会已经以9-7表决通过，行政院版本的在位法爱监管立案。在位法的修法经过1年的调野攻防，到即马拢还未有结果。在野先是3读通过这个修版本的在位法，行政院版本的伫顶礼拜送到立法院要并复委审查，但是所有可能会互退转来。若要这个行政院无提供各县市的试算资料，常常讲要伫定数委员会甲行政院版的在位法退转去。对这行政院长杜英台是强势回击，批评拿白是无守承诺，紧逼的修法互政府机制。结果是让政府要举债，要负担更多的债务，所以匆匆忙忙的是让政府破产，而且更严重的是，竟然不允许行政院从容容的跟地方沟通。杜英台强调讲，这礼拜会持续来讨论，希望和地方来达成最高共识。有共识就有具体数字。伊表示，行政院版的在位法针对统筹分配税款、一般补助款和计划性补助款，加起来对地方的补助绝对是比114年度的数字更加悬。但是哪位无得插，不管中央动作上慢，因为财政部提不出试算表。财政部长就打电话给我，说试算表算不出来。那这样子的话，那当然不能互为啊。既然试算表都没有，那代表你也是闭门造车啊！没有人有这么大的权力可以阻挡行政院的财划法，因为
财政是中央的权限，预算权就是行政权。民进党认为在野是赶紧乌白在修财委法，冲击地方的财政。呼吁朝野爱公平来看所有的版本，充分来讨论。另外，行政院今日针对14已经三读通过的纳白财委法来提出复议。导员台伫备询的时阵讲，最后的期限是27，希望这3天立法院会当有一寡作为，或这台失速的火车会当停落来。记者综合报道。内政部今仔举办一场天灾应变管理的国际论坛，邀请包括美国、日本、韩国等国内外的专家和团队参加。内政部长刘世芳伫活动进前接受访问，针对国民党团等的准备要修法，和中国配偶担任公职，唔免受到国际法的规范。部长是认为，若排除特定的国家还是地区，这才是标签化的处理。面对极端气候复合而且多变的灾害挑战，内政部25办拄发成重大天然灾害危机处理加应变管理国际论坛，找国内外专家、研究机构加第一线应变团队，用多元的角度提出更加精准的方法。今年夏季以来，从丹纳斯到马泰安的这个堰塞湖，其实对台湾的环境，还有对台湾在危机应变处理上面是非常大的挑战。那每一次挑战呢，对政府来讲都是一次学习。另外，中国配偶担任公职的问题，内政部要求中配担任公职，就要依照国籍法放弃中华民国以外的国籍。国民党准备用修法来解决。内政部长刘世芳强调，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两个无同国籍，那也立委批评是制造手段爱下台。中华民国的内政部长一直不愿意依照中华民国的宪法来行使政务，那当然就是绝对的不信，人民是绝对的不信任，那你也绝对的不适任。简单来讲呢，他们就是要大量开放中国具有中国籍的人口来台湾做参政这个对我们来讲绝对是一个危机所以呢，以国安来讲呢，我觉得内政部一直以来的解释是妥当的。刘世芳认为，若是甲某一个国家或者是地区排除，这才是标签化处理。伊讲担任公职的意思就是对某一个国家效忠，无可能对两个国家拢效忠。国际法的规定是针对中华民国以外的任何国家。那我也认为说，如果有人把这个特别的某一个国家或地区把它修法、把它排除掉的话，这个才是有点像是标签化的处理。另外，对国防部最近伫咧普发新版的全民安全指引，互人质疑浪费钱。刘世芳讲，会质疑发民防手册人是公主病加王主病。伊讲，伊是希望大家莫当作无看的。行政院长杜英泰是讲，民防手册是要互个人有国家好加国家权的自我安全意识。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因为美国四大指数拢起所以台股今仔嘛大起，早盘指数上悬是起破27000点。有专家嘛指出讲，美国联准会有官员支持降利息讲法，带动美股大起，嘛带动咱台股反弹。今仔台股指落尾是收伫26912点，是起407点。拜二台北股市开悬行悬，开盘时阵26995点，早盘上悬到27118点，起超过600点。宽达股台积电高重新徛起哩1400块，早盘上悬有到1425块，起50块。基本上方向还是往降息的方向走，那这当然对股市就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激励的作用，因为确实它可以提供比较多的一个流动性，但只是现在大家的想法是到底这个速度到底要快或慢？除了股市这份震动引起大家注意，进前英国的《金融时报》报道，台美关系就即要公布，台湾有可能答应投资美国差不多4000亿美金。行政院经贸办迄当阵讲，谈判团队继续透过视讯会议谈判。不过，大家关心的是，以后是不是对台湾的经济会造成影响？对传产来说，目前关税抵定天花板已经知道，再加上川普的关税可能被最高法院驳回，是好消息。但对科技厂商来说，他们会担心，今年台湾对美国的贸易顺差这么的高，再加上232关税、半导体关税，不知道还有什么结果，这个厂商会担心的。所以我想，厂商没有办法完全做准备，只能就目前的资讯看起来是已经把最坏的情况过去了。
另外，伫房市这部分，央行第7波信用管制也未放零，在今年专家就有测，房市将会自旧年的量价拢起，变做量缩，继续倒一波。维持目前的一个管制的一个这个基调，应该是几率会比较大哈。那么也就是说，还是会持续的观察，像是在不动产的整个集中放款的一个集中度的一个表现。那么或许在这个松绑的时间点，那么可能会比较是放在明年的上半年。因为 AI 的调无体，但经济专家就认为 AI 将会当帮助解决台湾少子化所引起的欠工的问题。AI 被取代人力，也过一段时间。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天气哦，今仔东北季风，佮加上冷空气做伙落南，温度是降袂少。中部以北平地温度大约只有14到16度。气象署嘛提醒讲，明仔载日时哦会较小热寒，也毋过明仔载暗时开始又佮有另外一波东北季风会落南，一直到拜五天气拢较凉冷。今仔透早本岛平地上低温是伫花莲的寿丰，只有16.2度。南投县的第三哦是16.9度，气象署嘛表示讲，日时温度上悬是当到21到22度，中南部到台东哦上悬嘛有25到28度。也毋过东北季风增强，暗时开始温度会阁降低。中部以北宜兰哦低温只有14到16度，南部佮花莲台东大约是17到19度，早暗拢会较凉冷，所以民众爱加套一领衫。再来看，消署昨公布有12间业者，计共有18项的化妆品哦，验到有致癌的苏丹红色素，爱限期回收。卫生局昨下晡嘛去台南安定一间生技公司稽查，封存6000支的护盾膏。卫生局嘛表示讲，台南这间业者是主动通报、主动回收，市政府嘛继续来监管。台南市卫生局人员2时下晡去安定一间生技开发公司，当场封存将近6000支的护盾膏，主要因为卫福部食药署公布第2波禁用色素名单，牵涉一间原料供应商向全台12间业者提供原料，其中18项产品验出有色素苏丹4号，内底嘛包含侪知名商品。那台南这间业者主动通报，卫生局专属封存，后续会持续监督落价甲回收。益宏企业有限公司进口的红色复方原料3批，批号分别为今年的1月13号、2月18号及10月10日，含有化妆品禁用色素苏丹4号。卫生局接获讯息之后，立即针对台南市的名单进行查核。台南的业者讲，这项产品是委外代工，原料是新加坡原厂，目前对方8月无添加苏丹红，嘛提供 SGS 检验报告证明。根据了解，当时台湾也未建立针对化妆品的苏丹红检验标准，虽然业者甲代工厂拢尽力咧找证据来证明产品的安全性，不过受到现行检验机制限制，到大也无都提到明确证明资料。台湾那时候都还没有制定化妆品中含有苏丹红的检验方法，所以台美检验是用食品的检验方法去做的。那检验报告出来之后，代工厂其实也很积极的，在11月4号的时候主动联络食药署这件事情，但是食药署跟他们的反应是，他们不接受食品的检验方法，所以我们现在需要等化妆品的检验方法出来之后，我们才可以送验。这批护盾膏是2021年上市，业者10月中接到通知，主动落价，因讲落买一批6000支，并无留去市面。业者嘛讲，无论消费者当时买，公司会当专业退费，积极承担责任。记者是台南采访报道。过来，之前标出非洲地震疫情，所以农业部先禁止用喷饲猪哦。台中市驻过喷11月初3开始，就龙蛋焚化炉烧掉。也毋过昨哦，台中文山焚化厂因为喷上济咯，晚咯，喷烧车排队是排甲热长，落尾哦，拢驶去后里厂拼。伫台中文山焚化场的头前，喷烧车是排甲热长。告诉讲，这种状况已经持续几啊天啊，逐摆一等都要等几啊点钟。等很久啊，都是等2个多小时啊。你从这边到后里就要半个多小时了啊，而且高速也会塞车啊。告诉还讲，这种状况会使讲是逐工拢在发生，有当时也无法度，搁再去后里焚化场，而且到现场发现讲同款嘛是爱排队，实在是有够无奈的。而且文山厂2时，搁因为伤坑坑伤过淡，造成粪扫规个出落来，中下站拢出去，中紧急关起来，连一般粪扫嘛停收，一直到整理了，迄暗才搁开始开放。
分担啦，应该是大部分是安尼啦。无较早要塞车是较少啦。竹坑没有办法及时的来排水，造成上面的垃圾不断的往下滑落，让整个清道口已经溢满出来。台中市目前每天的喷量差不多在250吨左右，车厂开始改采全面入去焚化炉来烧，但是外界质疑讲喷燃烧粪扫的比例袂当超过10%，但台中市目前3个炉平均燃烧比例已经超出袂少，文山厂甚至是高达24%，才造成这种状况。款团嘛烦恼讲，若调度拢无改善，这种状况有可能搁一摆来发生。可是文山厂它当初就是不应该收这么多的厨余进厂，而是应该要分流到乌日厂跟后里厂，会是比较好的做法。昨日已恢复开放收受厨余及垃圾进场，提醒民众排出厨余前，请确实沥干水分。环保局表示讲，3个焚化炉平均每天加起来是差不多起发270多吨的石喷，会配合回收也是运送距离这因素来调度分配，目前是拢个会当应用。公司新闻综合报道。艺人主角洪指控有2000多出未成年的性影像，一审是认定受害人有35个人，年纪上细才10多岁，伊嘛被判8个月有期徒刑。搁再上诉二审嘛发现讲有愈侪被害人，也毋过伫宣判之前，黄主角的律师声明表示讲，已经甲所有被害人和解嘛赔偿了，嘛强调讲已经真心来后悔。在案今仔嘛宣判，高庭法院是判伊1档6个月有期徒刑，加做4档。买档搁上诉。伊早几下摆开庭，面对媒体提问，全程拢点点讲话，家己警戒界MeToo事件的艺人黄主角，洪指控伫创意书房论坛买就千部未成年性影像，一审以二小性不实防制条例判刑8个月，并扣10万罚金。专案经过上诉了后，二审第2号宣判，该以告诉法判黄主角1年6个月刑期，缓刑4年。专案会当上诉。被告先前没有因为犯罪受有期徒刑以上刑事宣告，且与37位被害人都已经达成和解，给付赔偿完毕，被害人也都同意给予被告缓刑的机会。虽然判决理由说明，黄主角为家己的需要加入论坛加做会员。下载独存搁持有性影像，有害儿少的身心健全发展，甚至专案的受害未成年。搁较为一审认定的35人，增加到37人。也毋过伊进前无有故意犯罪，互判刑，而且甲全数被害人达成和解，互因赔偿。可见伊有意弥补，有具体作为，被害人也同意缓刑，所以宣判缓刑。我们希望这个案件的结束是被害人疗愈的开始。也是我们台湾社会对儿少保护的重新开始。这个结果某程度也凸显了我们现在的法律对于要遏阻这一种的性犯罪的数位的性犯罪，可能还有不足之处。早伫宣判前1日，黄主角的律师就发布声明，表示黄主角已经诚挚后悔，得到谅解，也已经甲所有的被害人和解。不过被害人数其实是超过37人。好议庭说明，部分无法度辨识身份，也毋捌报案，所以退回检方另外侦办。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各当的11月25是国际终止妇女受暴日。今仔早起医师甲妇女团体开记者会，因是指出讲，目前针对涉性骚扰医师的公布，庭界各有意见，各拢有真侪空棒哦。因呼吁政府应该爱重视，嘛应该爱保障民众就医的权益。医界性暴力零容忍，预警惩戒不能等。各大医师和妇女团体25早起是联合召开记者会，呼吁政府正视防指控性骚扰医师的监控和定价机制。因为根据台北市医师职业工会在去年做的医师工会场性别友善调查，有高达5成8女性医师在工会场拢捌拄到过性骚扰，但是申诉率是干那4.6%。这当然可能也是跟刚刚提到的一些权力不对等啊，或者是一些法律施行上的困难有关哈。除了医疗院所申诉机制无够透明，卫福部今年8月设立的医师人员性别事件资讯专区，内面的资讯嘛无够齐全，而且顶界启动伤过慢，处分嘛伤过轻，现行制度就敢若是保护的雨伞，恐惊会互被害者和唔知影的民众，同时间拢伫受害的风险内面。有狼医其实事发后他更名字，甚至还有更名2次的这样一个情况。
他在现行的保护伞下，他曾经犯下的罪行其实是被隐匿的。社会局如果有接到这个性骚的案件的时候，会在第一时间点就提供给地方的卫生局，好，那由卫生局来评估启动所谓的医师惩戒处分的作业。民间团体建议卫福部应该把性平防治的成效来纳入病院的评鉴，而且完整写出医术人员涉性平的资讯，定价指引和主动通报监督等4大诉求。对这卫福部回应讲，目前医术人员性平事件资讯专区是先连结2023年的性平3法修法了后的相关案件，另外修法进前的案件，目前当和司法伊咧协调要进行破决书资料的收集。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来看中华一个卖猫仔的宠物业者和民众检举，东风所嘛去现场稽查，发现讲环境是真垃圾哦，佮有猫仔破病。业者表示讲，因为去拄到投资诈骗，即卖已经无法度好好照顾这猫仔咯。东风所会来处罚，现场佮有41只猫仔，嘛拢先带转去收容所。一只猫仔放关伫笼仔内，但是有的猫仔精神无好，甚至佮破病。中华一个卖猫仔的宠物业者，互民众检举技术不当启用。业者表示，因为拄到投资诈骗欠钱，厝嘛要互拍赔咯，实在无法度佮照顾这猫仔。AI 智慧投资的，我是投资大概第3个月就不见了，1个月至少都快要10万块的饲料费啊，就是一直在借钱啊。中华县动物防疫所接到民众检举，前往稽查，现场环境垃圾，有的猫仔目睭甲呼吸道拢有感染的情形。业者表示，家己已经无法度去负担照顾猫仔的费用。中华动防所依照动保法，罚业者15000至75000，嘛甲现场41只猫仔全部带转去收容所安置。为饲主曾因遭朋友诈骗，无力负担动物费用，而无法于限期内改善，本所同仁考量动物福利，并避免猫只健康情形恶化，将猫只41只没入，送往本县流浪狗中途之家办理收容照护。中华动物防疫所表示，已经协助业者申请结束营业。目前41只猫仔拢安置伫中华收容所，会阁安排必要的健康检查甲治疗，完成绝育甲注射疫苗，等猫仔状况稳定，才会开放认养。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一年一届的劳工出道游行，这个月30一礼拜日下晡举行。今仔嘛开记者会来宣传今年游行的目标，嘛望讲台湾人民让做伙上街头。我们今年的另外一个诉求是反战求生。我们不希望台湾在赖清德的领导下，最后走向战争。我们反对向美国无条件的采购一些没有必要的装备，让台湾大量的军费闲置在这个领域，排挤了我们社会福利跟教育的各种的预算的支出。工会团体今仔宣布讲，今年的出道游行下晡2点会对立法院出发，经过台北火车头、公园路、路尾到凯达格兰大道。今年有同款的邀请国民党、国民众党的党主席来参加。游行结束嘛会办论坛，会望讲哦，互台湾社会来了解目前咱台湾面对的种种的困境。再来看新北市有一个王先生，伊透过食品中心请印尼的看护工，也毋过伊无满意看护工的表现，想要家己洗头路。也毋过新北市劳工局是认为爱先沟通，嘛爱有证据。王先生丈夫的妈妈是目屎流目屎滴，讲伊红害死。民间团体是要求劳动部应该爱修法来保障头家有终止契约的权益。纪录片影片一个介绍解说，希望让台湾的雇主会当了解无同国家的民情，建造国家优先的工作环境。劳动部特聘期间制度已经几多年啊，除了会当省中介费用，也当提供翻译咨询等各种服务。不过今年这个用特聘制度请看护义工的王先生、王太太，怎么拄到问题无法度解决？小姐，你没有弄饭吗？这个什么？因为妈妈中风爱人照顾，因想要请一个义工，互因小休喘一下。也毋过煞发现看护工态度无好，有当时妈妈只敢若想要啉水就等跪半步，接个做申请废品，到即马抑阁无法度终止契约。只要他没有害我的家属受伤、死亡之类的很严重的事情，他没有违反法律的话，
他可以任意的对我们的雇主摆臭脸，态度不好，把他放在旁边1-2个小时，反正他只要没有出健康的问题，他就不算是失职。验过正歹认定情形重大，证据也歹收集，当前家庭正受折磨。雇主协会讲，这是食品制度系统性的缺失，呼吁应该建立看护无责任快速解约机制。包括我们这些文件啊，要不要健检啊，然后费用啊等等，都是仲介去帮我们居中协调。可是现在职聘他扮演的角度就是两边做了媒合，然后出了事情他也不管雇主，他也不管移工，然后我们就这样继续的求助无门。劳动部回应，雇主若是有照护需求，会当优先运用国内长照资源，真像是选择引进义工，会当选择委托中介自办，或者是找职聘中心协助办理。针对个案若是经过地方的劳动主管机关认定，义工涉有违反劳动福利法等依照契约负照顾义务属实的人，劳动部将会依法废止诉考，并且限令义工出境。记者综合报道。顶日啊，连续有2个国中老师行街路，专教总是认为这嘛代表教育现场出问题。佢讲现在法律老师卡袂到，就互家长佮学生投诉，爱接受校事会议的调查，至少拢爱2个月的时间哦，是真疲劳。专教总呼吁教育部应该爱随废止校事会议的制度，若无哦，伊嘛拍算要上街头抗议。顶礼拜，新竹有一间国中传出老师伫咧学校写落楼不幸过往，悲剧毋难一件。顶日啦，屏东有一间国中也有一位老师，技术工课压力受大，伫咧处理行底路。拜二，全教总开记者会，不满地方官员拢是以个别事件或者是讲案主有情绪困扰来推卸责任，根本就无要解决问题。教育部完全对这些事情并没有任何的一个表示。那我们看地方官员呢？都是急着在澄清这是个别事件来推卸，并没有去了解现在教育现场的3高现象。根据教育部的统计，老师行底路的案件是一档比一档搁较侪。4年前8人到2年前已经来到19人，加2倍。全教总认为这和投诉的机制有关系。根据改评考核办法，学生家长若是感觉老师的做法无妥当，就会当甲老师投诉。若是进入校事会议来调查，就是2个月，互老师的心拢真疲劳。讲的较大声啦吼，叫学生补写伊的物件，你嘛去用投诉。所以即摆的投诉吼，以即摆的法律来看，你啥物代志拢爱用这个制度，啥物代志拢爱调查，老师就免教。全教总认为，教育部应该爱修法，全面废除校事会议，检讨规个处理方式，减少老师伫咧工课上的压力，避免老师和学生伫咧教育现场继续受制度伤害。记者查选谢桂玲台北报道。搁再新闻来看，美国的司法部受到总统川普的压力，起诉前联邦调查局局长科米，搁有纽约州的检察长詹洛夏。也毋过哦，案件暂时互联邦的法官驳回，嘛裁定讲负责这案川普前私人的律师，美国的检察官哈里根这任命无效。美国总统川普随伫社群媒体发文讲，这2个人哦，罪过拢真大。司法部长邦迪嘛强调讲，因会阁提起上诉，嘛讹了哈里根是一个真优秀的检察官。科米是川普第1任期的联邦调查局局长，伊因为领导罗西亚介入2016年美国总统大选的调查案，去互川普洗头路。川普重新执政了后，科米9月就去互司法部以做伪证甲妨碍司法公正为理由来起诉。那纽约州检察长詹洛夏，捌伫2012年以诈欺罪甲川普起诉，10月防指控银行诈欺，还佫有甲金融机构讲白贼。司法部头一个接手承办的检察官徐伯德，因为查无证据，无愿意继续办理来辞职。了后，司法部长邦德就任命前白宫的助理哈里根来承办，成功把这2件刑事案件送去联邦地方法院。法官9月20日的判决是专案驳回，因为承办的代理联邦检察官哈里根任命无效，对科米甲詹洛夏的起诉，拢是属于行政权的非法刑事，所以该撤销。This case mattered to me personally, obviously, but it matters most because a message has to be sent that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cannot use the Department of Justice to target his political enemies. 詹洛夏发声明讲，这项胜利让伊感受到鼓舞。接落来会逐工继续为纽约市民来奋斗。也若川普伫社群媒体铺文，讲这2个人是十恶不赦，佮讲证据就要随讨着公道。司法部长甲白宫拢讲会上诉到底。
Because Lindsay Callaghan was legally appointed, and that's the administration's position. Callaghan is an excellent U.S. attorney, and shame on them for not wanting her in office. 除了口面甲监督下，川普的前国家安全顾问普顿另一档嘛防指控泄露机密。国防部嘛当伫咧考虑要甲拍影片呼吁军队遵守宪法，卖执行非法命令的民主党参议员凯利送交军事法庭审判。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感恩节要到咯，也毋过过去3个月，美国是有超过200万只火鸡为着禽流感死亡哦，所以今年火鸡大卖价是起超过4成。另外，今年的感恩节同款会有2只火鸡会送到白宫，和总统川普谢宴，未妨抬来食。风声讲，这是林肯总统流传落来的风俗，用定性命拢有生存的权利哦。伫感恩节过了，这2只火鸡会个送到农场来继续生活。感恩节就要到啊，家家户户团圆，大家无用咧传食的甲火鸡的料理。不过过去3个月以来，美国已经有超过200万只火鸡因为禽流感相关的疫情死亡。无论是鸡也是内容减少，伫咧密西根州圣尼曼镇饲鸡鸭甲火鸡的农场算是较好运的，伫咧遮无出现病例。It really is a great feeling to be able to provide someone their centerpiece. What's Thanksgiving without a turkey? 美国农业部预估，火鸡的数量减少，会予今年大卖价小起44%。不过，真侪店头也是有拍折，予消费者伫咧感恩节莫有伤大经济压力。虽然火鸡比旧年较俗，不过感恩节其他料理的食材就无一定啊。亲像对进口钢材加扣的关税，就致使罐头食品起价。伫咧密西西比州就有教会咧分感恩节食食，内底有菜色、果子甲肉，也有感恩节一定爱食的火鸡等等。So grocery prices are up 2.7%. And roughly speaking, for most products on that holiday table, prices are going to be somewhat around the same level that they were last year, a little bit higher. 甲等咧台火鸡来比，这2只为北卡来的，红选做白宫传统活动的特色火鸡，因就加真好运，而且已经去甲华府大饭店。These birds were socialized to endure the bright lights and the cheering crowd, and of course the day tomorrow when they get to meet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接落来，这2只火鸡会得到最高荣誉，由总统川普亲身来赦免。1989年，美国总统老布希头一届正式宣布赦免火鸡，予因被封掠去台，成做饭桌顶的食食。因会当伫咧农场生活一直到老。这个传统有一个讲法。讲上早是伫咧1947年，杜鲁门做总统的时阵，农业团体送火鸡去予白宫的宣传活动。不过，当时并无赦免的仪式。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来看咱台湾哦，一档大约有7500个病人得爱装心率调节器。台大病院今仔是宣布讲，因成功利用一款新的心率调节器，会当予病人的心脏跳甲愈规则哦。今年一个79岁病人，因为化疗的副作用，上严重的是心跳1分钟只跳40下，即马就透过新的治疗方式，予伊的生活会当恢复正常。原本就有高血压病史，佮加上3年前因为接受化疗，引起心律不整。老小姐先伫爬楼梯时感觉真喘，挂心律不监测，才发现家己的心跳加过每分钟只有40下。医疗团队评估伊的体质较感染无适合，有导线的心律调节器为伊甚至国内头一批的上强无导线心律调节器。我住的是透天厝嘛，那我常常要爬到3楼，我爬到3楼我就很不能再继续，我要停一下，然后再上去。医师指出，一旦心跳上慢，唔那惊流喘，甚至有分期跋倒风险，搁较惊心脏雄雄停起来。过去无导线心率调节器拢是单腔，即会当刺激心室，无法度做心房起搏。即摆双腔无导线心率调节器伫临床测验期间，完成5回患者实质，追踪我3年，患者心房甲心室拢会当维持良好公布性。过去呢，这种无导线的节律比较只能做到心室的起搏，但心房的起搏，因为心房的结构比较薄，所以你要把一个无导线的机器固定在心房上，这个机器不能太大。因为心房基层比心室搁较薄，会当将2.1公克的无导线起搏器稳定固定伫心房壁顶，是一段技术突破。医疗团队指出，未来有希望进一步提升心脏收缩效能，做好更较侪病患。目前由原属于自费服务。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气候变迁造成天灾不断哦，所以望讲学校甲学生买当做伙来减碳。有民间团体就推动学校营养午餐会当减食肉，增加低碳的食食。嘛望讲学校一礼拜当来推动一日的无肉日，建议讲伫学校中昼顿的自治条例中来做规定。气候变迁已经是全球危机，为着减轻气候变迁引起的灾害，立法委员和民团呼吁各县市应该来推动学校无肉日。民团表示，目前台中、台南有伫学校中昼顿自治条例列入去无肉，所以希望其他县市买当比较办理。这个是台中市现有的营养午餐的这个自治条例。那我们再来看台南市的现行条例，同样的也有这一条，在第6条也有一样，是为建立及落实环境保护意识，学校应配合推行每周1日蔬食那这个是现行条例另外，民团也建议教育部要将鸡团食物性两百当作主食的观念和好处加入去教育内底，让学生会当了解减碳唔但为着健康，也对气候真有帮助。教育部是回应讲会加强宣导。那我们也会继续在健康饮食的教育里面去推广不管是食物与营养，或者是我们饮食与健康促进，或者是我们环境永续就是珍惜食物啊，还有就是我们这个低碳的这个饮食的部分我们会持续来落实。立法委员表示，希望各县市会当无分党派，到庭合作推动学校一礼拜一天无肉日，也建议先加入学校中昼顿自治条例，为学生打造健康永续的未来。记者陈心彤、曾俊佑台北报道。最近大家拢领到中央1万块的现金，新竹县的怀山乡的乡亲可以当加领到5000块。香港所因为美国关税影响，通过这笔预算，今仔嘛开始发落。大约是有12000个人受惠，计共是需要6000万的经费。1、2、3、4、5。对。1、2、3、4、5。领到5000块红包，怀山乡亲大人拢笑嗨嗨。加上中央最近发的1万块，怀山乡一个人就15000会当用。有一个阿伯厝内总共有9个人，一个领就是45000。有钱你谁不开心呢？领到钱要怎么花呢？领到钱打算怎么花？去花5星级饭店，最起码是不是多了5000块，我们可以买很多日用品。新冠怀山乡因美国关税甲汇率的冲击，拜日开始连续3天发予乡亲一人5000块的生活补助金，有资格领的人拢总有12000人，差不多爱开6000万的预算。这2、3年来的税基盈余我们有将近6000多万，快7000万。所以呢，我就把全乡的人口数大概现在有12000人，把它平均下来，每一个人用税基盈余，我们发给每一个乡亲呢，每一个人5000。我们横山乡的一户大概有3到3.2个人一户，所以呢，一户我们平常可以拿到中央的是3万，再加上地方的1万5，大概4万5。我相信这4万5虽然说对于某些人不是多，但是呢，对我们乡下人讲，这个45000块至少可以让他们过1年的水电瓦斯等等。其实怀山乡伫4年前特别因为新冠疫情，一人发1000块的纾困金，过当年是各发一人2000块，今年各发5000块的生活补助金。有人欣赏，别人关心财政的问题。记者狄君豪新竹报道。高雄市政府申请把左营连伫潭边旧的左营国中改做清华大海用地。国土署今仔是进行多次计划变更大会，也毋过有真侪环保团体去现场抗议，伊是真烦恼讲会损失真侪绿地，要求计划中绿地就爱有至少1成的保留率咯。伊嘛批评讲，伫左营军港的边大楼拢无限管，这嘛危害着国安。守护原子海绿地景观，守护左营军港国防安全，守护左营军港国防安全。华口号要求适合连地台北绿地景观，也要求左营军港的国防安全。因为高雄市政府申请，甲左营连地潭边的旧左营国中变更成做清代教研中心用地。国土署25进行多次计划变更大会，环团抗议认为这件案件造成绿地过度损失。要把绿地保留率10%纳入计划内面。我们希望他不要说一套做一套，他答应要留下来给全民的绿地，就应该放进都市计划的都市设计的这个准则。
跟一些相关的规定。官团也批评，中亚军港边的土地，官老竟然拢无限权，可能会将这敌军进驻的观点危害国安，要求计划退回小组会议讨论，国都需要派人去接近证书。是不是等一下你们就直接上去做简单的一些诉求之后呢，就讨论决定？它其实在整个建筑设计上面，是保留很大部分的绿地，左营军区旁边的这些住宅，因为它早期也都是军方的眷舍啦，限高的部分其实基本上就是尊重军方他们的规定啦。对官团的意见，高雄市政府讲，清代答应会保留旧中亚国中内面的老树仔。这项计划要求学校用精密度加公园化的共用设计，维持绿地的使用，案件交予委员公正审理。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大厦中华路甲自由路口有一段路，短短50公尺，都有10外的水沟管、水沟挂佮拢做伫路中。有议员嘛讲这段路是真歹行、真危险。市政府已经要求水利局甲道工处爱伫3个月内改善。已经甲速度放慢的车辆驶过水沟仔挂，也是共款现的响起哭哭叫。高雄大厦中华路接自由路这个路口，对西洋町开始短短50公尺，都有10外的水沟仔挂，而且拢是走伫路中，行4、5步都撞到一个。虽然毋是主要道路，毋过出入车辆真正多，登记货车搞来搞去，有的已经落超过4公分深。民众讲这段路真危险，来到车拢爱特别细致。水沟挂真正伤济伤悍。对啊。啊，来到遮，你家己会特别做啥物安全的维护无啊？骑卡板的隔边啊。尽量喺狗仔挂，即个7、5罐互别较好啦。安尼较安全，咧骑奥多巴咧骑啊，较袂偏，较袂冤啊，较袂路啦。骑车爱闪，驶车爱慢，拢是惊撞到窟来的危险。议员讲，这条自由路较早是灌溉到坎挂来做路，这个水沟挂拢做伫路中，规条路搞甲坎坎坷坷。有民众骑车经过，转甲物件飞去。伊顶个月找相关局处来过勘，不过水利局甲道工处塞来塞去，甲单拢无叮当着，安尼感着。开车想要开坐云霄飞车的，这个。百姓拢有咧反映，反映的时阵叫恁来会勘一局，我来等你局安那，我来等你安怎？百姓要看的是讲，紧甲问题解决啦，唔是你讲伊讲你呀。有3个月内把它处理好。就按照您的这个指示赶快来办。这个是对于居民的保障，而且目前这个地方呢，出入人口也蛮多的，我们也不堪有任何人有任何的损伤。副市长答应会要求水利局甲道工处3个月内完成道路改善。议员认为，若是无法度随做，上无爱先甲路面整好平，保障民众的用路安全。记者看下朱超用高雄场报道。桃园旧年开始针对违法变废土增加起责任，嘛爱连带处罚上济10万块。这个修法嘛已经送议会审查了，也毋过部分的建商是真反弹。车路边的位置内面是踏满营建废土。今年顶半年，通市中立体育园区附近2个埤塘，荒非法占超过34000立方公尺的土园。通市政府依法开90万的罚单，而且要求49个涉案的工地拢停工。为了禁止这营建废土乌白道，桃园要来修法强化源头的管理。第一摆的修法是首创起诉人连带处罚，相关会当罚90万，而且会当分做一摆一摆来处罚，希望会当达成协作的效果。修法的重点在于，从工地产出营建剩余土石方，一直到最终处理场所，我们都有严格的管控跟规范。另外，不止处罚承造人，另外针对起造人也会有连带处分的规定。通市土城园管理自治条例修正案已经送到议会去审查，若是修法通过，过去掠到乌白岛营建废土是要求工地停工，而且针对承造人来罚钱。即摆若限期未改，都会连带处分起造人，但这引起建商的不满。不公平啊！你说连带要怎么连带？我就确实有付钱给他，至于怎么到，我怎么有办法去控管他土到去哪里？那他出土，我必须要派一台摩托车或者人跟踪吗？那个公部门没有做好一个完善的一个监督机制，甚至于还很多公务人员去协助这些人一起来犯罪。那你说定那么多方法，
有用吗？针对违法并废弃的土园，土园是增订起诉人年代处罚的规定，对这建商反对，但是环保团体是表示支持，认为讲土园境内工地出土必须要加装 GPS 追踪，但是同款发生这乌白病的问题，起诉人年代处罚是一个好方法，但是政府同款嘛是要负起监督的责任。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内政部消防署的特警搜救队伍，今仔伫南投县第三举办搜救犬的认证，副总统萧美琴嘛去致辞，向搜救犬甲领犬员的付出来表达感谢。领犬员下指令，搜救犬拢会当完美呈现。国家 MRT 搜救犬能力认证活动，29到28，在南投第三的消防署中部闭环中心展开。这届有台湾18组，日本2组，计共20组参加。考核项目包括36点钟连续搜救任务，地方去建筑土石流灾的灾害场景模拟搜救。消防署特种搜救队强调，搜救犬必须通过 IRO 初级考试、2届中级考试，而且在8岁以内通过高级认证，才有资格参加 MRT 认证。用狗理解的方式去跟他好好的沟通训练的话，其实各个科目都是有办法突破的。好，了解我们的领犬员，谢谢。副总统萧美琴也亲自发送给参加认证的搜救犬鸡腿造型的佚佗物仔。咱台湾的搜救犬有几哪届国际任务的经验，包括112年土耳其地震时就救出2名受困者，去年也参与控诉控3花莲地震的救援行动。在 MRT 认证的开幕式，副总统萧美琴也在致辞当中表达对这搜救犬队伍的感谢。谢谢每一位领犬员、每一位教官、志工，以及我们所有的汪汪队伙伴，再一次致上我最深的谢意以及敬意。你们是国家最坚定的力量，也是我们人民最安心的依靠。内政部表示，未来会引进 AI 定位，建立科学化、系统化的搜救训练模式，也甲其他国家搜救单位互相交流，联合训练，深化国际人道救援合作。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嘉义市西区的28国家纪念公园哦，是咱国内头一个纪念28事件的国家级的公园。也有民众是真不满讲公园拢无好好管理。有议员嘛发现讲，嘉义市政府干那变水电甲清洁的费用，拢无尽到管理的责任。因为风台长期的手机等要修理的电火，民众向议员来申请。嘉义市28国家纪念公园内底的树啊，有诶为风台倒去到呾拢无复原。而且公园内底只有一项运动设施，搁设置伫路边，实在无符合附近社区的需求。日时吼，拢无人，真正拢无人，因为伤热。咱遮吼主要是讲树仔伤少，啊，风台了后吼，有诶树仔断去，啊，政府拢无搁继续种新的站。设备的维护也是经常性，包括它的照明，包括设施有损坏。那我想我们都会在第一时间的来做恢复。议员表示，监察院伫2022年的报告指出，这个纪念公园市府逐档干那变水电甲变扫的费用，但是煞无等咱空间活动的预算，因为市府无用心经营这个国家级的纪念公园。监察院审计报告有提到，我们有一个展览的空间。可是审核报告也提到说活动非常的缺乏，甚至曾经有一年365天只有10几天有使用。我们也会再来研议说，是不是我们的这个空间把它恢复之后，是不是能够评估有一些民间的社团能够来跟市府合作，我们能够做委外经营的部分。市政府建设处指出，因为是国家级的纪念公园，要设定囡仔耍的所在，也是运动的设施，会搁甲28相关单位，搁有在地民众来讨论，希望让这个纪念公园符合市民的期待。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来看屏东的夜市有街友哦，伫2半暝3点外趁点头的收单的时，偷摕爱心捐款，警方查监视器抓到一个35岁姓张的查甫人。2半暝要4点，一名查甫人行我近无人的档仔，手伸出来开始敲，去敲到捐钱的箍仔，甲箍仔摕起来，蓝衫仔倒出来，最后甲钱放入家己的落地仔。代志发生伫屏东夜市，因为有个店头有放爱心捐钱的箍仔，因为金额无济，就无特别收起来，煞变成街友的目标。
是像杯子什么的就放下面啊，然后捐款箱也是就顺手就是放下面。因为捐款箱那个阿姨那个固定一段时间会来收。捐款箱，对，那个零钱里面的钱都全部收刮走。最近可能刚好有可能不知道是不是同一个人，但是就是知道有人就开始就像翻箱倒柜这样动啊，就很麻烦。这个里长表示，其实屏东夜市的店头拢知影附近有街友，有时阵街友找店头讨，因会摕一寡蓝山仔互街友食饭，当做善事。毋过最近发现，有的街友会趁半暝收若无人，乌白晓，甚至会去拍开徛架的门，互附近的民众感觉不安，落尾决定报警。24日晚间发现张嫌行迹，当场带回说明，全案依窃盗罪嫌，移送屏东地检署。警方看监视器了，第二时暗时巡逻，抓到一位35岁姓张的查甫嫌犯，偷摕裤仔内底大约560块。警方提醒夜市摊仔甲店头伫收单了后，现金含关键的裤仔爱收好势，避免互人偷摕去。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台东县推设地热个小水利发电这的绿色能源，社区部落的文化健康节目，即马买举办运动发电，利用骑脚踏车来发电，咱做伙来看卖。台东县下滨弄部落推动社区健康营造，引进飞轮运动器材，向部落的老中青3代的族人拢来骑。但这个飞轮互族人上好奇的，就是伊会当发电，而且佫会当把电欠倒来用，互大家拢拍拼在骑。我们的心跳可以更有力量，又可以瘦身，然后又有电啊！台东县的力量是主推地热含小水力发电，提供社区电力的使用。即马部落社区的文化健康站推广会当运动练身体，各结合业者的发电，靠社区集体的力量，大家人拢来拍拼发电，甲电欠落来，平常时做行动电池节能来使用，拄着失电的时阵，嘛会当做备用电力。刚好又具备一个兼具这个发电的功能，所以我们也部落这边的那个中生代的族人，他们也想说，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尝试看看？老人家突然间因为疾病的状况，那个所谓的一些数位仪器都可以透过它。业者讲主要是让大家来运动，做伙骑飞轮2点钟到3点钟，就会当甲这粒容量520瓦的电池充好满。目前台东县的全国地区有社区的部落已经试行推广，但是乡镇长认为讲，主要嘛是希望民众加来运动练身体，发电是附加价值尔。公司新闻综合报道。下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1度；中部地区上低17度，上悬24度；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7度；东部地区上低18度，上悬25度。外岛地区上低16度，上悬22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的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